大家好，我是小帆，我现在来到了泉州的开元寺，这后面就是开元寺啊，这也是一座建于唐代的建筑，不过呢，它并不是建于开元年间，而在唐初就有了这座寺院。现在我们进去看一下。由于现在还在疫情期间，所以仍然需要戴口罩和出示健康码。进来了，这里就是开元寺的内部了，里面好大啊。果然不愧是福建省规模最大的佛教寺院，这个开元寺和我之前在莆田游览过的广化寺一样，都是福建省的四大名寺，但是这里明显要比广化寺更有人气。我猜啊，这可能是跟泉州属于旅游热门城市有关吧。这座寺院虽然是始建于唐代，但是现存的主要建筑基本都是明清两代重修的，不过呢，整座寺院的建筑分布还是唐代的格局，所以说这座寺院还是保存得相当完整的。大家看一下大殿匾额上的四个字啊，你们认识吗？这四个字读作桑莲法界，相传是有这样一个故事的。据说开元寺的这片土地原来是大财主黄守恭的桑果园，后来呢，因为这里的桑树居然开了白莲花，黄守恭被无边的佛法所感动了，于是决定将这个园子捐给匡护大师建佛寺，所以便有了桑莲法界这一说法。现在知道了吗？大殿前还有好多人在讨论这是什么字呢。寺院内有两排古榕树，感觉福建的寺院种的都是榕树，这些榕树看上去已经有几百年了，主干十分苍劲有力，树上的根须密密麻麻的垂落下来。就在旁边的廊道上，我还看到一个人在作画呢，画的就是榕树下的佛塔以及嬉闹的小孩。本来还想聊上几句，但看他画得这么认真，就没打扰他了，继续参观吧。开元寺内最著名的景点当然就是东西二塔了，东塔叫做镇国塔，西塔叫做仁寿塔，这可是中国最高的一对石塔哦。注意，我说的是一对，不是一座。眼前我们看到这座塔就是西塔，其实啊，西塔要比东塔晚建50多年，这座才是东塔。不过呢，现在的这两座都是宋代重建的，1000年来经历过无数次台风的考验，而在明代万历年间更是经历了泉州的8级地震，至今屹立不倒，可见宋代的建筑质量有多高了。而这个塔虽然是石塔，但却是仿木结构的，你们看这榫卯结构简直跟木质建筑一模一样，宋代的建筑造诣果然不一般。在西塔旁还看到一个心字，但心的一点落在了下面，我觉得这是让我们在遇到困境时应该安心向下的意思，但我听旁边有人说这是缺心眼的意思，好晕呐。就在西塔的旁边，我还看到了一面照壁，照壁上画满了神兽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而在东塔的后面还有一处弘一法师的纪念堂。弘一法师的俗家姓名叫做李叔同，也许很多人并没有听说过他的名字啊，但是我说一首歌曲，我想中国人肯定都知道，长亭外古道边，芳草碧连天。对了，就是这首送别，就是弘一法师所创作的。这个地方就是弘一法师的纪念堂，不过很可惜啊，现在因为施工临时闭馆了。好了，最后点上一支香，许个愿。这期视频就到这了。我是小帆，想看更多城市旅行 vlog， 关注我就好了。